连长期深受到掉发困扰的韩国知名谐星朴明珠都超推的好用洗发精，没有添加任何的头皮发丝的有害成分。奈雅洗发精是韩国卫生署认证的防掉发洗发精，那仅仅4周呢就可以有效的缓解掉发的症状了。现在只要周围有掉发困扰的人呢，我都会强烈推荐这一款的洗发水哦，相当于也就是买一送一了。这么好评好康，大家还不买吗？好的 TV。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我是住在日本的柯江，欢迎回到我的频道。好物分享单元又上线咯。常常有在关注我的频道的人呢，应该都会知道说我是常常染发的。导致我的毛发哈都是属于干巴巴毛躁，发质量很差，都是因为呢染烫所导致到发质量的受损，然后很容易分叉。不瞒你们哦，其实有一段时间的时候呢，我的发际线这里哦稀疏到不行啊，然后又很想要把头发整个扎起来，像这样子。再加上呢就是经常出外旅拍，然后熬夜剪辑视频等等，时常这样子呢就造成了我有掉发的困扰。日本妹子呢都会经常去到理发店做那种就是头皮的发丝，非常重视发质的保养，头发呢就是简直顺滑到没有一丝的毛躁，超级的精致，看了你自己都会羡慕。最近发现到日本妹子呢都在使用一种新宠护发，就是在韩国非常流行的一个护发品牌，也就是江江 Raya。连长期深受到掉发困扰的韩国知名谐星朴明珠都超推的好用洗发精。不仅如此哦，这个品牌还是之前我所推荐过的保养品品牌润碧滋阴哦研发出来的护发品牌，它是沿用了润碧滋阴优秀产品的开发能力。日本一上市的话呢，就获得了日本 Q10 护发品牌的第一名了。这两个牌子的话呢，纷纷也占据了 Q10 的排行。这产品真的是太厉害了，正是因为呢它没有添加任何的西林啊，然后硫酸盐界面的活性剂、人工香料等等伤害头皮发丝的有害成分，这样子的话呢才可以真正做到了有益头皮健康，缓解掉发的困扰。然后比起那一些广告打得天花乱坠的那些护发品牌的话呢，我更重视的就是自己实测了使用一段时间觉得好用了过后呢，才敢发自内心真心分享给大家这样子。那 Raya 洗发精呢每一款呢都非常的好用，那目前呢我先为大家分享这四款里面呢我最爱用的 Raya 修复精华洗发精，就是红色这一款大腿。这是我之前的头发，发质的话呢偏粗硬毛躁的，那这是我现在的发质了，改善呢肉眼可见。说起来呢这一款的话呢也是最适合染烫修复的一款洗发精了。那这产品的话呢富含有了凤胶、凤花粉等等有效成分，它可以渗透滋养发丝，所以它有非常好的修复染烫受损的护发功效。其实很少人都会知道凤胶它里面其实含有了黄酮、维生素、矿物质还有氨基酸等的天然营养成分在里面，对于育发和养发的话呢都十分有效的。因此呢使用一次的话呢也能感受到这个发丝会变得柔软顺滑了，那梳头发的时候呢也能一梳到底不会打结。那这洗发精的颜色的话呢是微微的蜂蜜色，开给大家看，它是带有一点点的浓稠，介于滋润和清爽中间的质地。那它没有添加任何的人工香料的，它的香味呢是我特别喜欢闻的其中一款柑橘蜂蜜香，淡淡的很疗愈，男生女生呢都可以适用的。我觉得更神奇的就是有时候时间太匆忙，在洗头发的时候呢哪怕是不使用或者是省略掉护发素或发膜的话呢，直接使用这一款的洗发精几次之后，你会发现到头发呢很少会发生静电，那还会很蓬松又滑滑顺顺的感觉。它不像一般的洗发精这样子，就是忘了使用了护发素或发膜的话呢会特别的干燥嘛，那它真的不愧是一款主打修复精华成分的洗发精哦。那听到这里呢，大家是不是认为说这一款的洗发精的主要功效是只有修复发丝或者是保养头皮而已呢？ No， 它其实还是一款防掉发、改善发根的洗发精。其实掉发的年龄层呢，不只是会发生在中年人的身上，现代掉发的问题也是有偏向了年轻族群的趋势了。根据这一个调查结果显示的话呢，日本是有4000多万人的掉发困扰，但三个人里面的话呢，其中有一个人呢是存在掉发的困扰，那是目前亚洲是排第一的。而5名的台湾人里面的话呢，就有一名是有掉发的困扰，所以千万不要觉得自己还有年轻然后就忽略掉这个问题，小心将来会后悔哦。Raya 洗发精呢是韩国卫生署认证的防掉发洗发精，根据这个临床实验的效果证实，那仅仅4周呢就可以有效的缓解掉发的症状了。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我已经用了有3-4个月左右了，现在有生了很多这个 baby hair。 其实我右边这一侧的话呢是掉发没有明显的，就
长满了 baby hair 了，大家看到吗？是，突然间就发现到这个在清理浴室的下道口的时候呢，那个频率就变得比较低了。那以前几乎都是要3到4天以上去清理这样子，然后现在的话呢，只需要1周到1周半才需要去清理一下，所以呢，它防掉发的效果真的是超明显的。现在只要周围有掉发困扰的人呢，我都会强烈推荐这一款的洗发水哦。好，介绍完了这一款的洗发精之后呢，就一定要来介绍一下 Raya 同款的护发膜了。大家知道吗？其实哈，我们的头发70%到80%都是角质蛋白质的吗？那一个健康发丝的头发的话呢，都是离不开蛋白质的。那现在的生活中呢，仅仅靠食谱很难完全补充头发营养来改善这个掉发的。这个时候呢，就需要通过了一些发品来弥补这个部分，让我们的这个发质呢，表面看起来就显得比较顺滑了。Raya 的护发膜哈，总共有4种精油：葵花籽油、莫洛哥坚果油、山茶籽油、香橙籽油。其实很多著名的护发精油当中的话呢，都有这些的精油成分，还有5种比发丝更微小的专利蛋白质的成分，它是让水分呢有效的渗透，然后确实可以修复发丝。这款护发膜的香味呢，带一点微微的柠檬、铃兰花、麝香的味，它的香味啊特别的好闻，在家护发也能达到沙龙级的效果。而且最让网友大推的就是你在洗发完了之后哦，它会自带那种花香的香气。偷偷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为了要庆祝 Raya 在台湾上市的话呢，现在买 Raya 这洗发精就会有赠送200ml 正装的护发膜了，相当也就是买一送一。超棒的，这么好评好康，大家还不买吗？那最后呢，就是要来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产品呢是要如何正确去使用。首先呢，我会在这洗头之前先梳一下头发，防止在洗头的过程中头发纠结伤害到发丝这样子。再用温水充分清洗头皮还有头发之后呢，然后挤充分的洗发精在手掌上，双手呢再打出充分的泡泡。比起直接用洗发精按摩头皮的话呢，我会更加推荐就是打出泡沫之后用泡沫来按摩头部哦。因为呢，泡沫其实可以清洁头皮还有发丝内的污垢的，然后再轻柔按摩头皮2分钟左右，那么再用温水洗干净，注意水温一定要温哦，要不然很容易就是刺激到头皮，加快头发掉落的速度。最后呢，就是在发丝上均匀涂抹护发膜，静置2到3分钟，再用温水来洗净。好，来总结一下咯。我个人认为头皮发丝就像肌肤这样子一样重要，需要根据不同的状态使用不同功效的产品。通常我会根据当天头皮的状态来搭配其他洗发精来使用的。例如有时候我觉得头发会比较油一点的话呢，我都会选择这一款深层清洁洗发精，就是青色这一款。这款的话呢是有控油去除油脂的效果，洗了过后呢，隔天头发也不会这么油。所以呢，选择一款靠谱的防脱发护发品牌的话呢是非常重要的。借用了韩国品牌大使古明珠的著名语录，觉得太迟的时候呢，真的非常的迟了。与其在未来心惊胆战的时候呢，担心发际线越来越高，头发越来越敏感脆弱，不如现在就行动起来，从小小的护发习惯开始改变，要珍惜每一根的头发哦。好，那以上呢，也就是我今天护发心得的分享了。希望这支影片可以帮到了易脱发的姐妹们、产后宝妈们或者是男士们哦。那这集的好物单元就分享到这里喽。喜欢这集系列影片的朋友们呢，不要忘在这个底下替我按个订阅。关注，打开小铃铛，替我做个三步起，按赞、订阅、分享，我们很快下一期的影片再见，拜拜。